这里垫的这点草全让他们给爬了没了，没有蛋。这里4个鸡蛋，这个完事儿，该这个5个。鸡蛋，还是5个。5个，这又3个，这10来个有了。2个，这里边5个，2个鸡蛋，3个。3个，这里边是6个，这后背整个都秃了，这是公鸡上的彩蛋给蹬的，毛都蹬没了。别咯咯了，4个鸡蛋，这里边5个，这里才1个。这小家伙比头段时间长得大点儿，发没发现？比之前大点儿了。1个鸡蛋，来，你这几个？哎呀，这里不少，8个。这是4个。还倒我一下，一共8个。有没有？没了。这里几个？几个？4个鸡蛋。这里今天是9个鸡蛋，不讲究的拉窝里边了，搁这儿。这
这些，完事了，收工了。